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小叔。今天呢，给大家拍一个关于这个全自动洗衣机波轮的这个视频啊。以下的几种情况会导致这个波轮损坏。当洗衣机这个转动无力的情况下，或者是转的时候，有时候特别严重的话，还会自动浮上来啊。出现这种故障的时候，我们怎么去判断这个问题？非常简单。当出现这个问题的话，就是我们这个波轮呢，它底下它这里是有金属齿的啊，正常是10齿到11齿。当我们这个齿轮里面这个长期磨损，或者是这个超负载这个衣服放的特别多，这伴随着时间越来越长越久，它这个齿轮这里面就是一个平的，就是一个平面的这里面的齿就没有了。这种情况的话，我们只需要配一个相同型号的像我这个是小天鹅水魔方的这个波轮是用户家里的。它的出现这种情况特别多基本上像这种波轮基本上是在2年左右有的废的话1年可能就要换一个新的了。如果不超载的情况下，估计大概3年以上，能用3年以上。出现这种情况它就会转动无力，水多的时候它就这样慢慢转，感觉一点反应一点衣服在里面都动都不动，光可以听到那个电机的转动声音还有一个情况，如果转动无力的话，我们如果打开齿轮这个齿轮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要检查一下下面的皮带也会磨损的特别厉害的时候，也会导致这个转动无力首先我们就从这个2个方面去分析这个故障。当我们怎么去配呢？现在网购这个波轮也比较便宜30-40块钱就可以买到了。这个波轮是按照那个洗衣机的型号给大家指一下型号在哪里这个就是它型号像我们这个海尔的这个大神童XQB70 M12699，这个按照这个型号在网上面搜索就可以了，就可以找到一个配套的这个波轮看到这个波轮。当我们找到这时候，我们只需要对准它的齿卡进去，然后把中间那个大螺丝给它拧紧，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完成。基本上大多数这个每个家庭里面都会遇到这种情况。当然新的机器一般稍微可以使用好几年才可能出现这种情况。所以我们洗衣服的时候尽量把这个衣服不要放的特别多超载的话是对这个洗衣机伤害是比较大的，但是同时这个维修成本也是很低的，我们只需要更换一个新的一个波轮就可以了。